是衣服2个字了。就算你脱光了站在我面前，我也只会问你冷不冷。抱歉，伤害男人的事我做不到。我不冷，你冷不冷？早上出门看你只穿了一件薄长袖，有一点儿。等下来接你下班，帮你带一件外套。谢谢李医生。李医生晚上想要什么奖励？抱歉，伤害女人的事我做不到。就算你脱光了站在我面前，我也只会问你冷不冷。抱歉，伤害男人的事我做不到。搭档，我有点冷。真的假的？最近降温，有点不会穿衣服了。你今天穿的什么？我看看。以后不要洗澡的时候打视频给我。就算你脱光了站在我面前，我也只会问你冷不冷。抱歉，伤害男人的事我做不到。求伤害提弟，我好像没有脱光站在你面前过，都是在床上的时候才。那晚上站在那里脱给我看。你会伤害我吗？不伤害我的话，那我不就白脱了？就算你脱光了站在我面前，我也只会问你冷不冷。抱歉，伤害男人的事我做不到。不行，上周偷看我洗澡的时候，怎么不问我冷不冷？看你洗澡水温度还挺高的。我那天用凉水洗的。那你冷不冷？太冷了，晚上来我家帮我暖床。